碰不到星辰，只留下短暂的一程，有点留着一盏为你留的灯，却再也没等到过你的人，突然陌生来不及追问，重逢还会否有可能，为你留一盏灯。观众朋友们早上好，这里是财经频道。重磅消息，善宇集团宣布新任集团总裁。令外界意外的是，并非由第二代继承人顾宏宇继承，而是由第三代继承人长孙顾明衍空降总裁职位。据悉，顾明衍是前总裁顾宏泽独子，自小在国外长大，行事神秘低调。顾总接任善宇集团总裁职位，你有何感受？顾总，您是如何打败顾宏宇的？顾宏宇是主动给您让位的吗？让开，都让开。顾总，顾总跟我们说说呗，顾总。顾总跟我说说呗，让开。董事长，就算想退居幕后，也应该由宏宇来接任，怎么能让顾明衍这个刚从国外回来的小子接任呢？各位，位置不重要，公司的发展才重要。明衍才刚刚上任，就提出这么大的收购提案，我是担心他急功近利，害了集团。宏宇，你放心，我们这些老人都会支持你的。今天的表决会去。大家先看一下这些资料。明衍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各位之前做过的事情，我可以既往不咎，但从今天起，希望大家都能够做正确的选择。现在就收购新粮表决案董事会成员投票，有人反对吗？好，没人反对，那收购新粮集团表决案通过，散会。什么东西，这小子不简单吗？这么下三滥的方法都用上了，看来我们以后日子不好过了。跟我玩，他还嫩着呢。小金，顾总，顾明衍的事昨晚都办妥了吗？是的，是时候要给他点颜色看看了。巡弟，你疯了吗？你干嘛？这个狠毒的女人把我绑架了，送到男人的床上。你不要血口喷人啊！我什么时候把你送到别人床上了？老公，我只不过带她去跟周国栋见面，他们之后发生什么事情我就……你干什么你？这里是我家，她是你妈。爸，你不信我说的，我们可以一起去调查酒店监控。查什么监控？查什么监控？你妈会害你吗？你妈会冤枉你吗？本来在公司里面的事情就已经让我焦头烂额了，一回家就搞得乌烟瘴气。你想干什么？啊？好，不说这件事情。爸，你是不是要卖掉学校？对。爸，学校你不能卖掉，学校是我妈的，不是你的。这里是我家，在我家里面不要听那个不要脸的女人。我妈没有不要脸。是这个女人不要脸才对。滚滚滚，有多远给我滚多远。老公，你有没有看到她刚才那个眼神，好凶啊，就好像要吃掉我一样。你给我闭嘴！顾总，都查清楚了，是顾宏宇买通服务生给您下的药，又安排这个女人到你的房间。
不是她。啊？不是她？对，不是这个女人。不对啊，我得到的消息就是这个女人。跟你说了不是就不是，哪那么多废话、啊？是是是，再去查。好，马上去。我问你，念念刚才说的那些事儿是真的吗？怎么可能嘛！我怎么可能做出那种事情？是，还是是不是？老公，你先坐下来，别生气，气坏了身体，我跟瑶瑶怎么办？你听我说，周国栋一直挺喜欢许念的，而且他说了，如果这件事能成的话，他就愿意给星兰集团注资。许念现在也老大不小了，是不是该找个人家嫁了？可是他是个哑巴呀，哪有好人家愿意娶个哑巴的？周国栋能看上许念，那是他的福气。再说了，如果周家和许家联姻，不但可以解决新浪集团被收购的危机，我们还可以起死回生啊，老公。爸妈，你们看这人是不是许念？宁念，不是二叔说你，年轻人血气方刚可以理解，但你才刚刚升任集团总裁就被拍到招妓，这对善宇集团带来多大的影响？董事会那边已经快压不住了，与其被狼狈劫色收场，不如你自行退位。哎呀，许念这下可真是火了，绯闻都炒上热搜了。哎妈，你说顾明衍啊，人帅又有钱，许念是怎么勾搭上他的呀？我也想认识顾明衍，要是他也能看上我的话。你搞什么？烦不烦？行了，没看到你爸正生气呢，赶紧回屋去。生气啊。嫖妓，这肯定是媒体乱写的，念念怎么能是那种人呢？不过所谓苍蝇不叮无缝的蛋，要说他们两个是情侣关系也不可能啊。顾明衍是顾鸿泽的儿子，顾鸿泽和他妈的关系许念不能不知道呀。你能不能闭嘴啊？我能闭嘴，其他人能闭嘴吗？那你就不要让我烦呢、啊、让你烦的是许念，总不能不找他说清楚吧。那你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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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。好啊，钥匙给我。怎么了？你不用去了，我自己去就行。好。另外，住集团的酒店不安全，你再去找一个安全一点的地方。是。
真是和你妈一样下贱，竟然跟顾明言搞到一块儿了。你到底说什么？徐家的脸都给你败尽了，带走。走。辛苦了，别跑，给我过来。小姑娘，你就别白使劲了，上次是让你侥幸逃脱，今天我就让你知道孙悟空永远也逃不出如来佛的手掌心。喝点喝点人跑了，给我追！别跑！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！